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。你敢相信吗？在华语乐坛中，有些实力歌手演唱时竟罕见破音，郁可唯、汪峰现场翻车。今天就带大家看下专业歌手破音车祸名场面。第一位郁可唯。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，冷冷地看着你说谎的样子。这缭乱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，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这样的放肆？第二位汪峰。岁月手中的苦痛让我最难伤，可我相信光明就在远方。虽然是会动的篱笆会折碎我的手臂，可我相信未来会给我一双梦想的翅膀。第三位水果姐假唱。被写在彼此心里。破音哎，不行，破音我要重唱。第四位黄霄云。会不会我们的爱像星辰守护大海，不曾离开？我向你奔赴而来，你就是星辰的海。不好意思啊，没事儿，我们又不是机器，唱跑偏很正常。哇，你也会破音啊！第五位陈奕迅。我舊時似未存在，大家總住吧，聽緊也現形，話我知現在存在嗎？仍是我便在，只看天。